嗨，亲爱的听众朋友们，很高兴能在这里和大家相遇。是啊，无论你是正在上班路上，还是在家里休息，我们都非常欢迎你的加入。今天我们将带你一起探索阅文奇详的背后故事，聊聊我们为什么开始这个节目。希望这个节目能够丰富你的心灵，让我们一起走入新闻的世界。你一定想知道，为什么我们会选择阅文奇详这个名字吧？没错，这个名字可是我们煞费苦心的创意结晶。阅文不仅仅是阅读新闻、聆听世界的意思，也是我们名字的小巧合呢。是啊，阅来自于月春的月，而文则来自于我的名字文焕。我们希望用这刻意命名的方式，让大家记住我们的节目。我们不仅帮你阅读新闻，还帮你清楚地理解每一则讯息的重点。手中有一个特别的工具 Notebook LM， 它帮我们更好地筛选整理各类报道。我们相信，透过这个工具，能将新闻的精华呈现给大家。不过，阅读和传递信息只是开始，更重要的是让你理解并反思。所以我们强调，奇详就是重点。慢慢说，让你有空间思考。在聊新闻的过程中，我们不想吵架，也不给你简单的懒人包。我们希望用舒适的聊天方式，让你了解每一则新闻背后的意义。真心希望听我们的节目能让你一边享受，一边深入思考。声音传扬的过程，就是理解与认识的过程，这就是我们的初衷。感谢你 dedicating 时兼收听首集阅文奇详，希望我们成为你生活中的一小部分。很期待在下次的节目中再次遇见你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，请记得订阅哦。那我们下次再一起。